欢迎您来到心灵咒语我的频道，我是星际律师和正平医师王丽慧。今天要跟各位分享地震的灵性意义。在这种令人惊恐的情况之下，事实上呢，每一次我们都在其中经历了人与人之间的彼此相顾，还有爱与勇气的故事。所以呢，地震对我们是一个提醒跟一个唤醒。究竟呢，它的灵性意义是什么呢？今天就来跟各位做一个说明。那首先我们来看到这一次台湾发生的地震是在外海所发生的。那么美东的纽泽西它发生的是 4.8 级，但是呢就已经在美国的媒体上面被形容成为是 once in a lifetime event， 也就是说呢一生只会遭遇一次。为什么呢？因为美东是很少地震的地方。那这一次呢虽然发生在纽泽西，我们可以看到连纽约的自由女神像都发生了撼动。所以呢，这个就已经让他们觉得非常大的惊吓了。因为台湾是一个地震带，所以我们对于5级左右的应该也是经常的有经验啊。我们不是会这么样大的惊吓。要跟各位说明的是呢，在科学上认为啊，地震就是一个板块运动，没有错。但是呢，我们可以去再详细的追究一下，为什么需要发生这样的板块运动？当然是因为地壳的漂移。那请问为什么地壳要漂移？那这些能量又是从哪里来的呢？如果我们愿意接受说万事万物的背后都有属灵的意义跟灵性的操作，那么我们就可以呢多方的再去深深的思考一下，这一次的地震是希望提醒我们什么呢？那我们来看到，除了板块运动之外的话，在2016年的时候，东京大学的地震学家他们也在 Nature Geoscience，就是自然这个期刊之下的地球科学的系列他们发表了有史以来第一次数据化的统计，显示呢，确实潮汐的影响会造成地层的变动呢，它的断层拉大，也就是呢，启动的时候确实是板块运动启动了这一震，但是呢，这个断层整个地质的断层要拉扯多么大的幅度呢？可以受到潮汐很大的影响。在2004年的时候，印尼曾经发生 9.1 级的大地震，那么2010年的时候，智利发生了 8.8 级的地震，这样将近9级，甚至就已经超过9级的这种地震呢，是人类史上强度非常强的地震了。它们都是发生在大涨潮的时候，特别是新月跟满月这2天因为太阳、月亮跟地球会3连珠所以呢，这个时候呢，它的潮汐的拉扯力特别大。如果这个时候启动了地震呢，因为这个月亮的引力和太阳的引力的关系就会造成这个地质的断层拉得更开。那么太阳、月亮跟地球3连珠，这个时候如果月亮是在太阳跟地球中间的话，以我们地球人来看，这时候就是满月。如果3连珠的时候呢，地球是在中间，那么月亮跟太阳是在两端的时候，这样的时候对于地球来讲的话，它就是新月。那事实上潮汐呢，太阳跟月亮都会对地球上的潮汐是有影响的，不过因为月亮还是比较靠近，所以它造成的影响还是比较大。因此呢，在新月或满月的时候月亮的引力特别大的时候，涨潮就涨得特别大。所以我们刚刚讲印尼还有智利的2次超强震都是发生在新月或是满月的时候。那我们现在就可以知道说，除了板块运动之外呢，其实这个星象的作用呢，也对于地震强度是有一定影响的。喜欢研究星象的朋友们呢，当然就可以理解这样的概念。天上星体的运行呢，其实对于地球上的人都是有一定的影响的。为什么呢？因为万事万物其实都是互相关联的，并没有说人纯粹就是只跟物质世界发生关系，好像跟物质之外的就没有关系了我们可以看这个星座在这里运行，为什么它也可以对人类产生关联呢？因为所有的星球本身都是有意识的，它们都是一个灵性的存有，它们都有它们的能量场如果我们不喜欢讲灵性的人，有的人他喜欢讲能量，万事万物归到后来都是能量。那么地球呢，因为它本身是一个能量场，有自己的意识，它是一个生命体，地球是活的月亮星辰也全部都是活的。那么地球呢，地球上的人类跟地球之间的这些交互作用因为地球上的人类释放出很多的贪嗔痴、负面的情绪、高压、高张力的紧张生活，还有许多的愤满跟抱怨，
以及呢对于地球的不尊重跟滥用，这样都伤害了地球的能量场，跟伤害了地球的意识。地球之母很认真的在支持跟庇护着我们地球上的这些个子民们，可是呢这些人类对于地球没有同样的重视，所以呢地球之母累积了相当多的负面能量之后呢，影响到它本身的能量场，能量跟能量之间是会共振的嘛，那所以呢地球之母它也必须要去释放掉这些负面的能量，来使它自己恢复平衡。那释放的时候呢，就用地震这个形式来释放呢，或者是呢大雨啊，或者是淹大水这些，或是干旱啊，这些可能大家就会觉得地球之母何其的无情啊，我们怎么能够说它是真心的庇护我们呢？事实上它虽然在释放负面能量的时候确实伤害了一些人，我们也深深的为这些人感到难过，不过呢地球之母真的已经竭尽所能，非常收敛的，非常谨慎的，尽量将负面能量释放在人比较少的地方。像这一次花莲的地震的话，幸好它是震央是在外海，它如果是在高密度人口集中的台北市、新北市，或是台中市，或是高雄市这些地方来当作震央的话，今天的损害就不只是如此而已了。所以我们也要能够去体会地球之母的善意啊，不是只是站在人类自己的眼光跟立场，觉得非常的同情灾区的人，就去觉得啊天地不仁这样。当然我们非常的介意灾区的这些民众啊，我们的同胞，或者是说呢其他国家的人，他们所受到的苦难。不过我们也可以讲说呢，不管是在古印度、古埃及，或者是古中国，在过往的时候，人类对于自然现象呢，因为没有科学的观念，所以存在了很多的迷信和很多的恐惧，没有错。那我们现在不需要再活在迷信跟恐惧里面，可是呢我们应该要学习的是呢，古中国、古印度、古埃及的人呢，他们其实对于自然和地球是比较尊重跟崇敬的。比如说呢，古埃及人就会觉得说地震应该是神的惩罚。那比如说在旧约圣经里面也会讲说，耶和华神啊就让地开了口哦，这是对于以色列人的惩罚，是有这样的说法。那像古印度的话，他们就会觉得说，地震可能是神仙在打架哦，就是呢神之间的行为投射在这个物质的世界上面，我们看到的就是地震。那我们可以去想说呢，现在地球的地壳板块的移动嘛，或者是这个板块的漂移也没有错，但是这个背后的力量是什么呢？什么使它漂移啊？什么使它移动？会不会是跟这个地球存有，或者是跟地球之母有关呢？那再来的话，我们要去看的就是每一次的地震过后啊，我们都看到了好多爱与勇气的故事，甚至我们发现到地震啊，反而是唤起大家能够跨国界、全球化，没有国跟国之间的冲突，愿意去跨政治的去为别人付出包括说可能日本大地震的时候，我想很多的台湾同胞也都是纷纷解囊，在心里面也都一直不断的纪念的日本的这个灾情。那这一次台湾的灾情呢，在对岸的中国，他们也是有纷纷的发出了他们的心意，也希望能够来救援希望来帮忙来扶持。可是呢当然因为最近这个两岸比较敏感的关系呢，所以在政治压力的影响之下，这件事情就没有办法成就。不过我们还是可以因此而看到每一次的地震，除了受损害的那一面、悲伤的那一面之外，其实都有令人感动的那一面，还有呢真正是超越我们人的界限、超越文化、超越种族的爱跟同情，还有怜悯这样的发送出来。那在一些灵性学者的书中，包括《大地的呼唤》啊，还有《石头与情感》啊，这两本书的作者，他们也都纷纷的有提到过关于地震的灵性意义他们也觉得说，这个地震呢是地球本身它接受了这么多的负面能量，它需要重新的去清理掉这些负面能量，然后呢帮助自己的能量场恢复平衡。不但它自己可以提升，
让它能够扬升，提高它的频率，也可以帮助在地球上生活的这些人类啊，就地球之母所庇护的这些人类，也同样的能够意识上能够有觉醒，开始能够注意到自己的灵性生活啊，不是只有物质面的生活而已。人本来就不是只有是物质人啊，你要记得，你还有心，你还有灵啊。我们本来就是不单单是物质的人啊。我们有灵性人的部分，我们也有这个魂啊，魂就是心灵的人的这个部分啊。在《大地的呼唤》这一本书里面也提到呢，希望人类能够注意到恢复对于地球的尊重哦，要跟地球呢是共荣共存，所以呢在跟地球的相处上呢，不是以自我尊大的方法，而是你要把地球也当作是一个生命体，然后你愿意去尊重到它的感受，还有尊重到它的权利，还有尊重到它的能量场啊，不要随意的释放，随意的滥用地球的资源。所以我想呢，每一次的地震呢，都是不断的提醒我们，在灾害之后，也同样的给了我们一个正向的看见，让我们可以回到我们的初心，能够珍惜别人啊，珍惜这个灾区的这些个同胞，或者珍惜别的国家发生灾害的这些人，同样是我们的人类 ，We are the same kind。那我们珍惜他们，所以我们怜悯他们，与他们表同情，愿意呢有钱出钱，有力出力去帮助他们。我们也看到了人跟人之间彼此相顾是多么美好的事情，多么令人安慰的事情。那灾区的人，不管是台湾或者是在任何国家，只要他们觉得他们接受到了其他国家的帮助，接受到了其他的人类的帮助，他们也都是非常的心怀感恩。那因为坐在他们身上的美善，也促进他们以后愿意也去把自己的美善再发送出来，那这就形成了一个善的循环。所以这一次呢，不管是大家已经掏心掏肺，或者是呢出钱出力去帮助，也建议各位呢，只要遇到这样的情况的时候呢，也都要发送你最好的善念，发送你的心念，把你的爱和光借着你的冥想，或者是借着你的集气，去发送到这些需要被抚慰的地方，不但是抚慰灾区的人，也抚慰灾区的这些受伤的动物跟植物，还有这些个物质的房屋啊、桥梁，整个大地的地壳，整个自然在受灾的这个部分，希望大家都能够一并的把他们怀在你的心上，一并的去发送爱和光来疗愈他们。谢谢各位。